急完老妇人，男子拔腿狂奔，根本不顾对象来车，二话不说就往巷子逃窜。走着走着累了，男子还把外套脱掉拿在手上，但其实他在犯案前早就来杂货店附近徘徊多时，观察地形，早有预谋，更怀疑他原本是要抢钱。刚刚讲了，伊我是听阮头下讲，伊有要走来柜台，阮头下拄去仓库出来，伊门开开，伊看到阮头下伊才走啊。其实这名嫌犯疑似食髓知味，前几天还当街抢劫，抢的是阿姨媳妇的皮夹。对家安尼去，啊，就对呀，几皮啊，20,000+啦。交上钱一块紫一块，出家门被抢，抢的人还是自己亲戚，但抢劫完又去跟杂货店借钱，短短时间花光赃款，疑似为了买毒品。因老母都住家，伊都住家啦。听伊遐要电线啦，还拍梯啊啦，弄个我都提去啊啦。哎，食药啊，哎，怎啊就是一个钱拢互食了。这名嫌犯40岁，短发，鹰钩鼻，体型很瘦，是当地的毒品人口。曾经还在工厂偷过电缆变卖被抓，没有工作，缺钱，到处爬爬灶。不止抢劫，这回还攻击女店长，人却逃逸无踪。曾经居住在他们店家隔壁，然后有可能动机是因为他前天跟他商借500元。人跑了，根据监视器是逃往树林方向。直人一天没逮到，到处爬爬灶，附近邻居怎么心安？记者综合报道。